接下来方正老师要介绍第二题，他说 A、B 是两个事件，而且A 的几率等于1/3，A 零及 B 的几率是1/2。如果 A、B 呢，它是第一个互斥事件，问你 B 的几率；如果是独立事件 ，B 的几率；如果是相依事件，那要问 B 的几率的范围。好，那第一小题比较容易，什么叫互斥啊？互斥的意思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是互斥？没有交集，碎了，好，就是互不两立就对了，好，所以这个 A、B 互斥，意思就是说 A 跟 B 它是空集合，所以它的几率就等于多少？是0。好，这是0。那我们其实这个有 A 连及 B 有 B 这三个同时出现的公式是什么公式呢？有一个公式，这三个同时出现的。A 加 BB 好，好，这个我等一下再写，好，先写这里，就是 A 跟 B 的连集就会等于的几率等于什么？两个加起来 A 加 B 再怎么样？减掉 A 交集 B， 是不是？好，那第一小题告诉你说 A、B 互斥，意思刚才讲的就是它的交集是空集合，所以它的交集的几率就是0。那把这里就带0嘛，这就带0，所以你就会得到 A 零及 B 已经给你了，就是1/2。我直接再写2/3等于 PA 等于1/3，已经知道了。PB 再减掉 PA 交集 B， 好，那这里又是0，所以它就会得到1/2就等于1/3加上 PB 减掉0，那所以 PB 呢就会等于多少呢？就把1/2减1/3，当然就1/6。好，这是第一小题，第二小题。老师，你第二题题目抄错了。第二题题目抄错了。对啊。哪里？就是在 A 哦，第二小题不是要求 PB 哦，我们顺便把 PB 求一求啦。顺便求，没什么关系。好，你说这个等于多少？多算一个没关系啦，多算一个没关系，反正你也是要先算这个，你是要先算这个。好，再来第二小题，他说 A、B 独立的话，会发生什么事？什么事都不会发生。发生什么事？发生会花生很香，很好吃。交集会等于香肠。那个我姐可是，好来，那所以意思就是说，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换成 PA 乘以 PB， 好 ，PA 乘以 PB。那 PA 已经是知道是1/3了，所以它是1/3的 PB。好，所以把它带到这里来，带到这里就是1/2会等于1/3，然后再怎么样，加上 PB， 然后再减掉这个就是1/3的 PB，1/3的 PB。好，所以你就会得到总共还有2/3的 PB 就会等于过去1/6，1/2的 PB 等于1/6，然后呢，两边乘上2/3。好，我们要求 PB 这边乘以一个2/3，这边也乘一个2/3，那这个刚好就消掉了，就剩下 PB 就等于这个，所以 PB 呢就等于1/4的 S， 对吧？有没有问题？如果没有问题 ，PB 算出来了，那要求的是什么东西呢 ？A 不发生的条件下 ，B 不发生的几率，这怎么算？怎么算比较快？上面就是扣掉 A 跟 B 的连接，全部扣掉 A 跟 B。注意听哦，再注意听一次哦。
以后再讲到独立以后，问你说什么什么什么的条件下，这些有没有什么关系？没有，会不会影响到？如果它独立，它就不会影响到，所以这个就直接等于 B 不发生的几率，这样懂吗？因为它独立就是你会不会发生，跟我有没有影响？没有，就是隔壁那个同学他考数学考有没有90分，跟你没什么影响。有难道你是看他的吗？好，所以没有影响嘛。所以既然是这样的话，你就直接算你自己的就可以了。好，自己的 B 不发生的几率，B 发生的几率是1/4，不发生呢？答案多少？3/4，这样你会吗？好，所以还有一个第三小3小于。那他说 A、B 是相依事件，就是不是独立啊。其实刚才已经跟你讲了，第二小题告诉你说，如果独立 ，PB 就是要1/4。那如果不是独立，就 PB 不要等于1/4就好，对不对？但是本身这个题目，它就 PB 就有一个范围存在了，哦，就有一个范围存在。所以你先把 PB 的范围存在，然后扣掉这个1/4，它不要等于1/4，那就是你的相依事件。再讲一次，就是说原本这个条件 B 的几率就本身会有一个范围。那这个范围呢，现在他说不要是独立事件，那你就把独立事件的 B 的几率会等于1/4也去掉就好。好，所以那我们就要问说，那在这个条件下，如果没有底下这个，到底 B 的范围在哪里？好 ，B 的范围在哪里？就是说 A、B 相。好，那 A、B 有没有相依？之前我们都不管它，我们先来看，刚才不是有一个是这个吗？哦，这个已经在这里了，就是1/2会等于1/3加上 PB 减掉 A 交集 B， 这个是不管你 A 跟 B 有什么关系，它一定都要这样成立的。那现在呢，这个全部的几率是1，然后这 A 呢是1/3，然后 A 跟 B 的连起呢，跟 B 合起来，跟 B 合起来是等于A 跟 B 的连起是等于1/2，是等于1/2。那我们要问你说 B 可以是多少？可以是多少？那可以是多少的时候，就是说可能它第一个它交集很大，可不可以把它包起来？可以嘛？那这个时候 B 会最大，对吧？所以最大它可以多少？2/2。就是说，当你这个 PB 要最大，就是这个就等于 PA 的时候了，是不是它 B 就会最大？那这个时候最大，那你的 PB 就是1/2，就整个就是1/2，就是最大值，最大。整个最大，然后慢慢的凸一点出来，慢慢凸一点，画一个好了。你可能是这样，一直到最极致的时候是怎样？就是互斥的时候，整个分出来的时候，那整个分出来的时候，这个时候 PB 会最小，因为这两块相加起来等于什么？等于1/2。那你现在重复的越少，就是等于说这个式子里面，这个越大的时候，这个就会变越小，就是不对，这个越大，这个也要越大，因为就是说甲减掉乙等于5好了，甲跟乙如果相差5分。当乙越多的时候，甲是不是越大？是不是？就等于甲，就等于乙加上乙了。所以这个其实是 PB 就会等于，把它一项就是1/6加上 PA 交集 B。所以这个越大的时候，这个越大；这个越小的时候就越小。最小可以等多少？就是完全离开就是0。
好，所以最小的时候 ，PB 最小就是1/6加上0，那就是1/6了。好，所以它的范围呢 ，PB 本身的范围，不管你 AB 有什么关系哦 ，PB 本身的范围，它就是在1/6到1/2之间。但是现在题目给你的是 AB 相依，相依意思就是不独立，不独立就是不要等于多少就好。因为我们刚才算了嘛，独立会1/4嘛，所以你就不要1/4就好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最后的答案呢 ，PB 的范围是怎么呢？就是1/6到1/2之间，但这边有个但，它不要1/4就好。这边有没有遇到？没有，稍微看一下。有。对，不清楚了，有，刚刚我被挡到，现在还刚刚被挡到哈。就是 PB 的范围本身在这两个之间，但是它不要独立的话，就不要等式。刚刚这样没问题。